我们是熊猫糖 Please Pandas。 那就是显而易见的，我们今天要做一个开箱的视频。我在网上有看到很多的博主，还有很多的明星艺人博主，可以这么说，做开箱的，都做开箱的视频。那其实我们也有开过自己之前大惊小怪那张，还记得？然后这次是我们的 Cosmic Anthem 的，是这张 EP， 有 A B C 豪华衣服、照片、毛巾。这个不知道，这个是胸针，很多东西，很等等等等，其实多多少少有在网上见过，但是真正的实物才是今天第一次见，拿到，第一次接受，非常激动。那我们就拆吧，话不多说，我们一个一个拆好不好？然后先拆那个 A 一，通常盘 A 发一张，哦，拿到手里的感觉，就是我们当天，哎，我这照片照的真好看，真好看。就是我们起大早拍摄的那个，天都没亮，我们就已经在那里。我活跃一下气氛。这一张牌是先看初回限定盘 A 盘，然后是我们在后面的泳池旁边的那一套造型。是的，就是沙滩海滩风的那种，还有倒影。挺感谢日本 Team 公司，还有所有饲养员支持我们，喜欢我们，也感谢日本这边为我们就是。打造这个词用的真的很，而且很用心，因为版本很多，就代表就是这个先扔一张吧，我没有拼过几家，我也是，我看你们弄了半天，我真的一个都拆不开，哎，都是红色的呀，对呀，其实后面就能看到，根本就，那有可能是，我跟你们是黄色，之前是这样的，那有可能不是这一套版本，也是红色，也是红色，都是红色，可以跟大家说一下 A 盘，啊，这是。哎，是的 ，A 盘，对 ，A 盘里面有一张哦，这个可以拿装盘，哎，你是你自己哦，好巧啊，是我自己，那我希望我不要这么的，我觉得抽到别人才有趣嘛，歌词卡，我抽到卡斯了，啊，哇，好有缘啊，说不定我是抽到你的，你俩互换吗？你可能也抽到自己，交换礼物，让我看一下我抽到了谁，不会是我吧？风风，哇哦。是你自己，石溪君，你会抽到是我吧？我也抽到了，孙云峰，歌姬啊，孙云峰你咋这么不畅销啊？这不值钱，哦，他才是今天的那个幸运儿，他抽到了团卡。哦，团卡是比较幸运的吗？一次集齐五个呀，五个人，团卡，团卡价格是五倍了，我跟你换。哎，那我抽，哎，我这回吹风，我们俩换。你看，我就需要团卡嘛，对不对？你们都没有抽到我的，那我就要单你就收着孙云峰的吧，没关系。等下面跟他换。对，我就是，哎，其实我是我自己，很不愿意抽的。我爱我自己。行，我都不知道我自己长什么样。哦，不对，我队友，我也不知道你这张长什么样子。来，没关系，你跟他们要吧。那就是，这张我们就分着收，支持我们这一版本的饲养员，然后感谢你们，谢谢你们，谢谢，爱你们。那我们刚刚看完了我们的 A 盘，那现在我们迫不及待想看我们的 B 盘了。嗯，是的，从封面上看就有不一样，看到没有？哦，是我们的另一套 look。对，没错，我还记得当天拍摄非常的热闹。哇哦，它是酷炫嘞，它有那种科技风，是小赛博。朋克，就在我们第一张专辑的展插里面也有稍微就是最后有用，哦，这个眼睛有同款，对，有未来感，是的，话不多说，我们直接拆吧，光看封面，来吧，我真的穿一身，我需要一个那个指甲刀，不用指甲刀，这里有一个小口，直接收掉就行了，一圈就下来了，是吗？你看这个是这样子的，完整的，很方便，哇，你好会哦 ，so。YOUWILLBELIKETHEM IAPANTON METR WILLYOU 问号。跟大家分享一个故事，就是我这个衣服拍完就没了。拍完他就争。对，爆料一下，本来是想说送去日本给日本的饲养员们展示一下的，结果怎么也找不到了，真的很奇怪，没有人知道他在哪，我们所有人的衣服都不知道跑到哪里去了。这个也是红色的呀，我拆开了，是吗？可能盘面是豪华版不一样。而且这个纸质会不会有点不一样？有不一样吗？你们都是红色的吗？一样的吧。我老感觉我会把这个盘给弄坏，我就不敢。哎，我想问，卡斯那边有一圈，你可以直接撕。我想问一下，这个下面这一圈数字是代表什么？代表是每一盘的编码呀。
我知道编码还是说一个隐藏的一个什么，就相当于一个什么识别码序列号，就代表的是我唯一性。好、抽奖哦，大家可以凭这个抽奖可以换一些福利啊、你看我说吧，它肯定是有一个隐藏的，大家可以看一下，然后这是我们买一送一的红色光盘碟，然后来小卡，你要选，你要慢慢的，哎，我看到一个颜色，红色的，红色代表什么？团的底牌，团卡，团卡，我觉得是团卡，给大家展示一下，我先不看，你们先看，这是一张什么？我们也看不到，哦，果然这是李贞贤的眉飞色舞。不是，应该是有个那个动作，这样吗？因为我们不是有见过跳过动作，我就说你能 get 到。好吧，我们上。那我来幸运的，商品乱了，等一下，等一下。好，来，我问一下，团卡是不是稀有卡？团卡在我心中是，因为我觉得我们五个人都在上面。恭喜我抽到一张 SSR。来吧，加油。我的呀。哦，红色，红色代表什么？是我最不想要的一个。难道我吗？口是心非的人是我？好吧，你就不用。那你说我要团卡啊？不要，那不是你自己说不要的呀？我是不要的，给我。我上采访其他，不要我就撕了。那你没有卡吗？有，绿色，绿色，绿色。哦，第二次。第二次。怎么说呢？哎，我只能觉得我们公司或者是日本的后期很厉害。哎，我只能用一句古语来回应你。今生有缘，孽缘，你知道吗？啊，说不定说不定我抽到粉色，说不定我抽到粉色了，我们可以互换，好吧？是粉色。啊，我也是个 SSR， 我也是团卡。换吧，换吧。当然你肯定要自己，你这么自恋的人，我还是要五团的。我还有一张团卡。好，那风风上一轮的 Lucky Star， 我看到了，这次会什么？啊，你既然不要的话，就给我吧。这一套其实拍的，那你要不要？不要，那你现在有我的了。首先，我们这一套我们看你昧不昧着良心，肯定不会送人嘛，对不对？那其实这一套里面，比如说像他抽的他，我们就借花献佛嘛，对不对？但是你的一张都没有出现，你的好稀有。没关系，我天天出现在你们的面前。那倒是真的，你这都不只是 SSR 了。我刚才开的是大，就是我们的币盘，然后也同样的非常感谢我们的。日本电影团队还有我们的饲养员、饲养学员们，你们就是买到这一盘的，我们也和你们有同款啦。嗯，就是不管是海外的还是国内的饲养员，都感谢你们买这张专辑。是的，对，在一些名义上，我们可能是一些就是灵魂伴侣，我们都有同样的东西，知道吗？我们都听着同样的精神的。可以。对，就像你抽到我的卡两次一样的道理。可是我都还给你了呀。没有人想哎。我觉得起码这 A 盘和 B 盘对我来说，我觉得是比较珍贵的，因为。目前来说，其实我不太了解实体的 EP， 实体的叫什么专辑，但是我觉得就是先把从它的各个方面做工以及它的设计都特别的用心，就是说句老话，就是你会感觉到音乐是拿在你手上的。好，我们看下一张盘，来下一张，好有深度、哦。下一张给大家展示一下，可以。来，我们先拿手。哎，其实说实话，我个人有偏爱，我还蛮偏爱。我很喜欢 C 盘的一个封面。说实话，我也是。啊，是吗？我也很喜欢 C 盘这个封面，为什么呢？是因为你亲自给我们挑的衣服是吗？不是，我觉得这个衣服就是很能体现一个干净的感觉，就跟那个手指的风格质感。不仅是封面，我觉得连背面我都很喜欢。嗯，因为我觉得这是我们的很多面，哪个？哦，我没有看到，我现在没有看过，没有看到，我就觉得。体会到我们很多面，比如说正面是我们相对深沉的一面，嗯、后面是我们每个人的笑笑体有趣。我觉得其他的头和身体都成九十度了，我严重怀疑他在后面下腰，你知道吗？这不是人体工学吗？其实我在干嘛呀？我在练下腰吗？记得呀。哦，记得我做过这个是通常盘，但是我们就简称它为 C 盘。话不多说，赶快给大家展示一下。你们猜，我跟大家说，这个 C 盘的这个里面的内衬和我这个 B 盘的衣服是同一件衣服。反正丢的也是同一件，对，没了。公司到的是马发玩的团卡，团卡，团卡。我还以为嘴角上扬，应该很开心的。不像你的面部表情出卖了。风风说：“你看我开心吗？”而且大家看到了吗？我这张照片其实学风风的经典动作，哎、就是那个。我们说别来沾边，看一下，别来沾。但是说实话，我觉得卡斯这一张的话，你不是这样吗？没有他真人好看。我觉得没有你真人好看，这一张的神态，这个眼神，因为我觉得你真人还是比较生动一点的。
什么就是我的眼神就是给 你也不用这样子了，一会儿出来了，我在你眼睛快飞出来了，很吓人的。对的，然后看一下。莱卡斯，请拆卡。我对咱们又拆开来，是吗？跳过它吧，下一杯。它这里面其实，它里面是白色的，一个就是 logo 的歌词本。对，这个会注意的。不愧是队长嘛，我刚才已经露出来，团卡一下。这个团卡很好看，我也很想要， yeah. 因为是我们各自一颜色的绳子。我真的觉得这张。拍的很好，就这一套我都。所以他你抽到了一张 SSR， 我觉得这是 SP， 当时我们拍张照片的时候，我看一下那个摄影师一直说你们用劲拉绳子，我也不敢用劲，因为后面有一个人一直。哦，这张不是，对，这张很好看。他让我们一直拉绳子，为什么不敢用劲？因为是他一个人拽着五个人。对对对对。大家看一下，我不知道看不看得到，然后。我挺喜欢我们的每一张团。卡斯，你拆开了吗？拆开了，你拆开了，来吧，拆吧，来吧。会不会是粉色呢？来吧，展示。卡斯问的第一个问题竟然不是。如果今天全部抽到没有一张粉色的话，粉色，因为我代表我真的很受欢迎，很受欢迎，卡都在别人那里。我想在你在日本红爆了，丁丁。那我红就是我们熊猫团，太值钱了，丁丁。所以是，我真的是看看相爱相杀，看看我，好看，我看好看。说实话。哈哈的这一张，我觉得有点像一休哥，你知道那种感觉吗？就是那种，就是叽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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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噔噔噔噔噔。你们这样就伤害队友，真的没意思。明天200块俯卧撑。怎么回事？那我拆了。因为是他先考的。我刚才默默的看到一下，我刷到一张 N 卡。N 卡。N 卡。我懂了。N 卡。N 卡是什么 ？N 卡就是无限可能。那个乘风破浪里面怎么说 ？N 代表什么？哎，等一下，我的卡就这么滞销吗？滞销是什么意思？卖不出去了，只能做到这个意思。是你的卡你在国外太红了，然后你的卡多印了一些。是吗？你好会安慰人啊！真的，我都没有见到我的卡，我就没有印我的卡。你好善良。好了，希望我再来一张。再来一张绿色，我集齐三张卡。啊，绿色。我希望你抽到顶顶的绿色，绿色。喂。等一下，谢谢你。等一下，我一样，正好你刚刚给我了，我也还给你了。这样子的，我觉得你让他留一张，你自己不给他留，物以稀为贵，这种卡留一张有办法。我可以留，你们每个人都给我，我都愿意收。真的，这样子放在你的床头，可以有辟邪的作用。希望下一张五张都是顶顶。哎，下一张牌是不是就有不同颜色的那个 CD 封面？是吗？超啊，我好想好懂哦，好想抽到那个绿色的，因为那个绿色很好看。这个是豪华牌，带钥匙扣的，和我们的通盘正面没有什么区别。但是我看到了背后的厚度是它的 double 哦，打赌，真的对，后面有钥匙扣，你看。special 中间卡是特别的 special， 它是倒着的三角，但是真的好特别、啊。反过来的话，其实是我们四个是倒着的，它是正着的。但是我觉得让就是设计我们专辑的那个 team 唱片公司认识了我，我觉得也很开心，因为上次我们有跟他们就是视频连线嘛，然后他说卡斯不好意思，我把你倒过来了，我觉得啊，人家记住我了，也挺好的，对不对？也是一个特殊的关照，所以也谢谢 team 公司所有的辛苦的工作人员，也辛苦就是每次看到卡斯，哎呦卡斯倒了，就是一加深一个印象，卡斯倒了，你是过年的福字儿吗？你倒了。我觉得做的好精致啊！正好我们教室的钥匙最近的那个钥匙扣刚坏，我们可以换。我是舍不得把这个，谁会舍得把这个当钥匙啊？对呀，啊，是这样子的，它是一个整体。我很拽呀，我的表情。我要给大家展示一下，虽然我要小心翼翼一点，因为我看网上大家很小心翼翼的这样拖着。你看这个它背面就不是那个颜色的了。你看，这是我，这是峰峰，这是哈哈，这是石杰，这是我们的四位团员队员。中间是那个 C 位是，因为我没倒过来，四位是中间是个哥哥卡斯，卡斯是一个无限可能的人。好了，我接着话说不利索，那就代表不真心。好，来我们来试一下，看到底谁抽入什么颜色。那就你先来吧，我们来破一下。我要抽绿色封面的 CD。这个 CD 是不能翻的，对，就是 CD 的面是吗？一样，对，不一样吗？是吗？是的，我也是红的，我也是红的呀，都是红的，因为我们这一批比较特别，因为我们这一批是量身为我们定制的，然后因为都做成了红色，红色是我们熊猫团的本命，避免我们打架，对，哎，大家看。
看一下这个 cosmic anthem， 上面看到吗？怎么了？哎呀，中文词熊猫旁陈鼎鼎陈鼎鼎。哎，这个真的是你的名字印在作词者上面，你不觉得就很感动吗？就你的作品有一个实体的，就是一个纪念，就是说代表你真的写了这首歌，而且做成了实体的 CD。没有人怀疑你没写过这首歌。就是，我觉得不是说感动嘛，我觉得算是一种小小的成就吧。嗯、对，看演唱会的时候啊，第一次上节目的时候啊，都会有一个第一次的那种 moment 的纪念。嗯，心里会有一个。完了，我搞混了。而且大家拿到 CD 一定要看后面的这个 stop 和 CD stop， 要感谢这么多人。这么多人才成就了我们这张实体的音乐，对吧？感谢他们，而且很多歌曲的词作者，还有编曲的老师、混音老师、幕后的老师的幕后的老师，幕后的老师，幕后的老师，也谢谢你们这么辛苦成就这张专辑，谢谢大家，大家辛苦了，谢谢。所以看到最后就是没有陈鼎鼎的一张卡。对呀、啊，今天鼎鼎一张都没有，我回去再给你买。鼎鼎，我们高薪购买一下好吗？众筹吗？公司红包买不到，我跟你讲，放着啊。我们队长呢？怎么回事？那个牌没有，一会儿给我们寄点。可以跟粉丝线下换卡吗？不，我跟你讲，等哪天我们去日本开巡演的时候，当场的演唱会就跟着来说，你们谁有陈鼎鼎卡？你们现在给我背上台上来，然后看一下。我觉得这个东西的纪念就是可能在当下。我觉得等真的有一天我们到海外跟大家巡演的时候，我觉得当下看我们表演才是最珍贵的。也是的，线下见面的机会。而且现在的歌手和以前的歌手都会做那种线下的签名会，对不对？嗯、我们还没有经历过这个，因为大环境的影响，其实没有经历过就是签名 CD 这个环节。也希望以后有机会能拿着我们的这些各种不同的牌，然后去签名给大家。签名 CD 已经开始给公司布置任务了，是吧？是的，没错。大家有梦想就是蛮会的、哎。你知道，就是我们90年代、20年代那种歌手，90年代没经历过。有梦想谁都了不起，就是以前都会在唱片行，就是摆这种大长桌，然后一个一个签。唱片行是什么呀？那其实我是觉得，起码现在我们说到这四盘嘛 ，A B C， 就像一个豪华盘。嗯，我不知道别的公司或者说别的组合艺人会不会有一张专辑会有四个版本，但起码我觉得所有的幕后团队是用心的，是不是？也是觉得我们很值得为我投入。是的，所以我也非常感谢，再次感谢海外的 team 团队，还有所有支持我们的海内外饲养员，购买我们的EP 啊、专辑啊，支持我们各种方式支持我们。哪怕可能你是学生，但是我觉得你可能关注我们、听我们的歌也是在支持我们。所以想在这里就是还是给你说一声谢谢。谢谢，谢谢，ありがとうございます。Thank you very much 。好，那么接下来，因为刚才开箱的时候。有一个压轴的说这是一个特别 interesting 的东西，哇哦，发音很标准，是吧？啊，但其实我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那我们分五个人一人一张，来抽。哎，这有点那个我小时候买那种，这个好了，哇哦，看形状，觉得是个平起子。来，我也觉得这是个平起子呀。谁先说？谁先说？谁先说？哦，人形立牌是不是？是吗？看轮廓。应该是人形立牌。谁的脸这么大呀？万一是你的话，你就说不住了。我先从风风牌开始，看你能抽到哪个人形立牌。你今天抽了我，还不一定是人形立牌。抽了我三次，那不会四次好吗？给大家展示一下。Four， 第四次抽到我的了。哎、我摸一下这个造型、哎，我摸一下卡森的造型是、哎。你把我当你的偶像，你就直说嘛。我觉得我们应该是。你是不是羡慕我唱歌很好听？没有。来，卡斯，卡斯那既然帮我抽到你的，还是你的？你就是抽到峰峰，然后你们就又互交换空间呗。真的很没有意思。哎，我来，你来看我的表情。顶顶。峰峰。没有。疯疯的，对吧？交换呗，交换。你看，疯疯都给他整困了。疯疯给我比心哎，交换吧。你这是抢，哪是换的？这个、好看，是吧？我这个好看。那我觉得我这来顶顶，我觉得我这个有可能是我自己。这个是要插，真的吗？哦，是要插上去的，很酷。哎，好像。哎，真的是他自己，真的是，我还有一半断了，底座还是底座，没有，它是底座，是底座，底座，底座，因为我的肉掉了一半在里面了。
那我现在是不是只能说到我跟石七的了？你这好瘦啊，为什么你的人生应该比崔云峰要窄？没有，你好傻，他侧身，他侧身呀，不是正面，这是傻，你知道吗？省材料。你下次站宽一点。看你是抽到自己的还是抽到？我现在只能抽到我自己的跟石七的，是不是？没错，我不希望抽到。我觉得抽到就是。还好，如果是十七，我就把头撅断。我看一下，没看过。你弯头干什么？就是人生立牌啊，人生立牌就是要这样。没有，他刚才戴了，他头上戴了个东西，重重的。你没有歪头吗？你说我？我没歪头啊，我很正啊，一身正气的。你这歪头歪的，看人家风一吹头就要倒，好重。咱们俩磕头吧，是。该看看十七的。十七，你拆太快了，慢点来，来看一下十七拆到谁呢？哎，不会是自己的？我自己。哇，真的？他这按照身高比例制作的吗？怎么看着你这个比较长啊？哎，我们两个摆一起看一下吧。是不是按照身高？哎，我觉得要是摆的崔一峰跟我一样高，我很不开心啊。他身高可能比我高呢。试一下，看你们俩，你们俩比一下，来，崔一峰来比一下。啊！我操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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满意了，满意了。是这样吗？你现在不算运气高了。哎，那五个放一起不就很好？对，你看我们五个放一起。哎，这个我们真的要认真郑重的感谢 team 的工作人员这么认真用心。哎，这个小刚我们很喜欢。来，今天我们喊个欢呼，用小立牌。嗯。Hello， 大家好，我们是青龙潭武林派的。好幼稚，好 boring。好，那刚刚和大家分享了这么多，想再次感谢一下海外的 team 团队，还有所有支持我们的海内外饲养员。是的。你刚才拆了这么多照片呀、盲盒呀、CD 呀，然后还有徽章，还有我们的人形立牌，我真没有想到。然后还有大海报、中海报、小海报以及手幅，我觉得真的是每一笔都花了心思。是。我们也要感谢我们就是在国内的公司 DMDF Entertainment， 你是大美的风，还有我们的 Simply Joy Entertainment， 真的快乐。感谢一下我们辛苦找了那么多我们的演出服，然后想送给各个海外的粉丝去看，对不对？我们整理了我们的演出服，我觉得应该那是我们的荣幸，能够对，就是在海外有我们的，可能不仅仅是我们的服装展，因为。那个展其实我在网上有看到大家的一些版图，有我们的服装，有我们的私人物件，还有我们的人形立牌，有我们的人形立牌，还有海报，还有我们的学海外外语的歌词，对对对，我觉得那个东西其实当时拿出去我会有一点不好意思、因为说实话我可能学语言就是青涩一点，因为第一次学习注音嘛，对不对？然后但是要把这个注音公众。是不是不好意思的，只是你自己的方式。对，我懂你的意思，就是学习方法可能不那么正统，就有自己的学习方式，对不对？对对 对。所以还是蛮有感触的，就是说实话，真希望等一切好了，能去外面走走，然后看看大家，对不对？对，看看大家，让大家能够见到我们就是真实的样子。然后每个人就是说咱们说几句呗。啊，对。感想就是你现在开箱，今天开箱的感想。开箱。就是很开心，也很荣幸拿到这些东西，然后觉得大家如果想收集齐这些好像很困难。他在给点你们，继续加油！他说继续加油。别说大家了，连我们都没有集齐小卡。对，就是如果说大家集不齐的话，我们今天就在这里替大家集齐了。吓死我一点，今天在家里上连接，大家联手。不是，然后就希望大家就是不管拿到什么都是会开心一点，然后希望大家一起支持我们，谢谢。到我了是吧？因为我本身以前是一个 CD 实体的收藏者，我家里有很多实体 CD， 然后我也很怎么说呢，因为上次我看大惊小怪嘛，是我们国内的一个实体 CD， 这一次是我们第一次海外实体的 EP， 然后拿到手真的觉得，因为我像我这种收藏 CD 的人就会知道有这种就是欧版啊、美版啊、日版啊这种各种不同版本的 CD，当其实日版的 CD 的声誉很高，因为为什么制作很精良，然后附赠的东西也很多，所以我也很希望能有日版的这个 CD 的收藏，没想到还是我们自己的，所以我觉得真的是拿到这种，我真的觉得我要收藏一辈子，我希望把它们打成蜡，把它分起来，这样子就会成为永久的存在，就很感动，真的很感动，就是我现在就是已经
怎么说呢？这已经无非它的价值了，就是你的人生的那个一个目标，也就完了，知道吗？你这个目标还不是就感觉跟我喜欢的歌手一样，出了日版的 CD。所以感觉对他好像又在某方面距离又近了一些。对，说你呢 ，Christina 还有 Beyonce。就还是很感谢很荣幸，然后这次日方可以邀请我们来制作这一张 Cosmic Anthem 的专辑，然后包括从填词到作曲到编曲大家都非常的用心，以及我们这一次可以能在海外去发行这个专辑，能让海外的朋友更直接的认识我们，了解我们，听到我们的音乐，看到我们不一样的风格，我觉得还是挺惊喜的，很感动。我是觉得非常感谢日报这边帮我们做的这个专辑，它从用心的程度上来说，我觉得大大的点一个赞。是我目前来说我看到的，就是我也买过别人的专辑，但我发现不是因为说有那种滤镜吧，就是觉得是自己的专辑，觉得哇好棒啊，做得好精心，但确实是来说就分了很多的版本，而且每一个都很用心，包括这些手幅啊，每个人的特点和特色都做得特别的巧妙。我觉得真的非常感谢，也会就是把这个好好的收藏起来，作为人生的一个新的里程碑吧。说实话，我觉得还是蛮受宠若惊的。到现在我收到这种CD 和这么多的周边，我觉得就还是有点像不可思议的感觉，有点像梦一样。所以就觉得哇。有人会就是喜欢我们，买我们的音乐，买我们的照片，买我们的手幅，然后在家里摆着。你知道，其实我在网上看到大家会把这些东西在家里，怎么说，可能你出于喜欢，可能会是一种信仰的时候，我特别的感动。我觉得我们给大家带来了我们想给大家传递的东西，希望大家能看到我们有一种安全感，就是也会觉得很踏实，好像有什么你没办法去当下做到的，可能和我们进行一些比如说听音乐啊，以及在我们的官方网站上和我们互动沟通一下，会给你找到一些方向，当下可能会给你一些有用的方法。我觉得这是我们的荣幸，这也是我们很开心能为你们做到的一个点。然后包括这次专辑以及周边的确非常的花了很多心思，这个东西显而易见，我觉得还是想再次的感谢海外的 Tim 公司，以及所有支持我们饲养员，以及在国内我们的自己的公司，因为没有他们的支持，没有他们的一个接洽，我们也是没有办法能够拥有这些东西的。其实更多的还是要感谢所有饲养员在后面支撑我们，是我们后盾嘛。然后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其实也希望大家可以持续关注我们，然后我们会持续的发我们的新作品，对，然后不管是音乐还是影视还是舞蹈还是综艺等等等等，我们还是会有机会都会去尝试的，因为大家其实知道我们是训练生转艺人的，不是从小到大学的这个专业的一个系统培训，所以很多的时候我觉得可能我们会进度慢一点，但是我觉得只要我们在做不会退步，对，我觉得希望大家能看到，然后在接下来我们可能会更加大的努力达到大家对我们期盼的样子，然后最后我们一起就是感谢大家好不好，谢谢大家，谢谢大家，也期待下一次我们的开箱视频能早日到来，好不好，好的那我们今天就到这里了，谢谢大家支持我们，我们是熊猫糖 Blues Pandas， 拜拜。